酒纷纷退往几年另类梦一场，曾经你说是向往，不过是猜前过往，这另类何时能重返，现在重拾了不算晚，等到彻底没人喊，我的丧失力什么才悲惨啊。谁还记得2015年这另类袭击了城中原，金秀老人满山田野，我的恩师爱徒上阵前，还念当年的信仰是全民呐喊的过往，还念当年的压嗓，我的另类热血我心流淌啊。谁还记得辉煌时日夜呐喊的值不值，如今平凡的还不是这另类文化的中心时啊。另类一直有人爱着信仰，它不可击败，并不是为了早存在，是希望别消失太快。现如今的另类热门不是骂人就挖坟，真有的过节有几人免得非要断绝骂另类魂，不遭另类被玩坏，写脏词你的共识败，这另类本是万人爱，是不希望不够存在。我好想回到曾经啊，那时的我还年轻，是那块的永恒的初心，它伴随我到如今啊。那年的我才14，还没有雄心壮志，这另类喊了一次就开始提笔的刻字啊。这印象不算太稳，那词也不算太狠，我原本只想安稳，到后来发现我蠢。这个圈子混乱，欺骗已经成习惯，这另类前辈只能感叹也成了一种遗憾。我记得我的故事和我曾发下的誓，我说雄鹰定要展示，但我的出山之日，我来自蛮王门府，是另类圈的霸主，我一直都很清楚，为了捍卫自己领土。我曾在拼命的喊，可我却被人反感，后来我越来越懒，说整个人都快散，是心中那方狂热，使得我心不再坎坷，是手持了弯弓百步射，是曾经痴迷袁乐乐。